工作号，都关注一下工作号，也不咋发作品，也不咋播，你就关注这个号就行了。他 这号天天见呢。就是明月这个号是主号，他那个是生活号。你想在生活上号能见到明月，你就也在这个主号天天来，天天关注。为啥？这样子，他知道在直播间，我回大家告诉大家他今天开不开播。哎，如果大家呼声高，让他今天开播，那我就让他开今天生活号开播。说的我好像挺厉害啊。主播开下车。直播开下车，我刚才都已经暴露我停单位对面的，我要说完我开下车，你们该给我贴条了，该给我随手拍了，万一可见了。都是哈市的，咱们哈尔滨的，咱们那啥吧，好好停车吧，好好开车，好好停车。咱们有可能像明月似的，那到时候人家不给你贴条，人家把你气没心儿去。干呀？就知道这车是你的时候，把你气没心儿去。让你平时你在直播间我说话你不理我，是天意 S4 裸车多少米啊？要是裸车的话，我们家这台裸正常的话48万多裸车价格，如果预定的话，不加任何钱，不加价，48万多裸车价格。但是呢，咱们周期比较长，得等8到10个月，至少得8个月。现在应该是因为那排订单已经排到那个时候了。然后咱们家这台现车呢，加选装了，加了 BO 音箱、碳纤维的内饰条和黑光包，全落地是59。具体的咱们可以左上角头像私信一下，价格还是可以谈一些的，可以谈。你们骑共享来的，不用贴这车有气门芯，人你必须得有。说的就是、除了实心胎没有气门芯以外，它都有气门芯的啊，都有气门芯的，也都是能拔的。但是汽车的气门芯的话，给需要一个工具给它拧下来，不能拔走。没，我来这 A5， 然后又不想看，是什么意思？咱们这边光线能不能好啊？你看一下好不好？好，嘎嘎好。嘎嘎的。对，因为这块对我来说是嘎嘎好，为啥？有坐的地方。哎，有凳子就是好。来，手挡上。对，好嘞。好白的轮胎，哥们儿，你这个可能黑白颠倒了。好白的轮胎，我重进一下吧，我太卡了。欢迎所有好朋友来到黑龙江龙奥达奥迪直播间。欢迎大家，大家下午好，欢迎大家来到黑龙江龙奥达奥迪的直播间啊！我是明月，我地址是哈尔滨市道里区城乡路441号，大家没有点关注可以关注一下直播间，宝宝别忘了点关注。哎，你那个你坐的是在这坐的时间长不长？你要长的话，我给你拿折页去呗，好不好？我们挡上了。对，我给你拿折页。你别坐坏了，影响销售。我们，哎呀，我天哪，奥迪车质量挺好。冉先生，明月给我们讲讲冬天开车注意事项呗。冬天开车注意事项，开我们奥迪的四驱还用注意什么？啊我没有说冬天开车的注意事项，我说开上我们奥迪的 Quattro 还用注意吗？你就猛开就完事儿了呗。切记冬天换上奥迪开就可以了。嗯，换 Quattro 就完事儿了，对吧？哈尔滨都是雪，那你是没开 Quattro 啊？换上 Quattro 之后记得也要换上雪地胎啊，也要换上雪地胎。哎呀，开玩笑的，但是什么车即使咱东北有的时候雪下太大了，我突然想有一个，你就把那抖音，那不是抖音，把这个彩页一打开，一跨腿腿上就 OK 了。啊，因为我看来有偷摸过来那啥的了。啊？没事，主播多少钱可以落地？主播是不到200斤落地，那我他是按斤腰的。咱们可以关注一下直播间宝宝们，然后有关于奥迪的问题可以打在公屏上，我们可以给大家讲解一下哦。没有点关注可以关注一下直播间宝宝。感谢所有好朋友给的关注啊，还有新进来的朋友，没有点关注的记得给主播点关注。每天下午的下午场，我们都会与大家在抖音龙王岛奥迪直播间不见不散。嗯，干啥呢？都干什么呢？大家想点赞就点赞，别控制啊，也别不说话。A8L 看一下。